咳嗽、搬重物，竟让妇人子宫掉出体外。他其实平常在做家事，随便搬一个东西，咳一下嗽，他就觉得好像有东西顶到下腹，然后他尿就喷出来。可是那天呢，他坐急救车来到急诊，因为他的大腿中间有一个东西，他连走路都没办法走。结果我们把那个棉被一拉开来看，他整个子宫是在外面的，这也太夸张。今晚10点，东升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